中年叛逆期还没结束啊，还在持续发酵中。今天搞了一个金色的发型，效果还可以吧？金光闪闪的，祝大家生意兴隆。这后面是一台我们普森的75-1000 1米长的重型刀塔围顶机床，加载了全控的液压中心架，现在在打激光啊，我们看一下效果。